协会来信了，让咱们中国台球队打头阵，出去跟球迷们见见面。他们一直等着呢，咱们也别辜负了人家的热情，是不是？好了，收拾收拾，走吧。好，那我们先去了，我们也走。走。我帮你。别动胳膊了。自己来吧。别动。你还想不想打以后的比赛了？慢点。拉链，转过来。你还有微博消耗啊？对，平时我用微博测东西，主要是用来存一些视频啊、新闻什么的。毕竟微博搜东西也方便。没跟你说是因为没什么特别要说的。留言都破万了，自己还不知道。怎么了？没想到你一直看我的比赛，还会存下来。当然会了。见不到的时候，看比赛也高兴。教练，你应该走在前面。今天啊，你们是主角啊！走走走走啊！哎，去。球迷太多，大家注意保持队形，跟紧前面的队员，不要收礼物，也不要做过多的停留。去哪儿啊？你电话里也不讲啊。哎，大家都在，都没走。大家商量了一下，这次比赛太辛苦了，一块儿出去玩一趟。去哪里啊？从小到大，
下，好像我们还是第一次人这么接触过。小时候我们几个，除了你家里不错，家里没一个有钱。春游这种事儿想都不要想。这大了嘛，难聚齐了。当初提过一次吧，我们那个当初是谁说的来着？说凑不齐人出来玩也没意思。但是家属呢，嘴下机点。拍什么呢？彩虹？哪有彩虹？真是。真的，你看了没有？你到底是怎么找到这么个地方的？用心找。什么呀？你说的太虚了。真的。稍微用点心，花一点时间，想着你会喜欢的地方，一下就能找到了。好吧。来，给我拍。来，等一下，我说西瓜甜不甜？然后你们说甜。老套。来。直到我在学琴时分拥抱你，与爱无关的一切不是我生命的成分。我和你的距离从此变得亲密，我开始吻你。Love you so， Love you so。谢谢你送我的赛后礼物。不用谢，无动于私，都是应该的。这怎么还分公司啊？女队在难度压力最大的时候，拿了至关重要的一块金牌，替大伙解了压，应该的。好吧，那这个感谢我先替大家收下了。还有呢？还有什么？不是还有于私吗？庆祝我们第一次一同代表国家出战。哦，这个也确实是值得庆祝。还有呢？